小哥，你最好是洗了澡再上来。太喜欢看电话了，现在真的是，我也是，为什么再来吃？还有什么？你减肥啦？哎呦，你也来减了，真是。哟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正好我刚卤好的那鸭货拿回去跟小坚一块吃啊！哎，爸，我有个事儿想跟你说。啊。那他就这么跟小郑分了？他们本来就是朋友，现在又变回朋友。哦，那你这喜欢小坚，小坚得怎么想啊？我还没跟他说呢，我只是想先征求您的同意。我要是不同意呢？那我就等您同意了再跟他说。那小坚要是不同意呢？那我就追他，就对他比之前都好，好好追。哎，你是不是生气了？哎呀，之前这亲戚们都说啊，说子秋啊，整天不声不响的，肯定随他妈，是块捂不热的石头，还整天的带着小坚出去惹事儿，这小坚都跟他学坏了。我知道，就这种事儿，二婶和二舅妈没少嚼舌根。但他们不知道，你们仨当中，就属你心眼最实。那小坚经常自己出去惹事儿，那你就跟着他，生怕他受委屈。可他呢，嘿，还老栽赃你，这你还自愿的替他背黑锅。哎呀，这凌霄是 hold 不住的，这也朝你发火。他那其实也不算是栽赃，他就是怕您说他。你们都大了，有自己想法了，我也管不住了。爸，我觉得您还是生气了。我没有，真没生气。但我是真没想到你们这样。给我点时间啊，让我消化消化。啊，你自己也得想清楚喽。啊，爸，我想清楚了，我是真心的。我没怀疑这个，我是说谈情说爱这事儿，它真不稳定。你看这小坚跟小郑，这好了没2天就黄了吧？你们可别因为这恋爱没谈成，再把这从小到大一个锅里吃饭的感情再给折腾没了。子秋，你得答应我，就算你们不能往前走一步，那也得能退回来。你还继续当他这个哥，行不行？行，爸，我答应你。啊，怎么回事儿啊？这蚊子怎么只咬我都不咬你啊？吸软怕用的东西。你体温高，所以蚊子喜欢你。哦，我自己来就好了，你回去吧。
你以前不是只会用指甲在蚊子包上掐一个十字吗？我跟你说的事儿，你好好考虑一下。你跟郑书然都能试，为什么跟我不能试？这种事情哪能瞎试啊？我跟郑书然那就是一个失败案例。反正我不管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得改变一下思维方式，把我当成一个男人看待。牛不喝水，你不能强摁头吧？我不强悍，但是你想喝水，面前只有这一碗，你躲不了。而且我觉得有必要告诉我身边的人，省得在莫名其妙被别人暧昧了。你没有跟齐明月说吧？没有，目前只告诉了冯西西。我本来不打算告诉别人的，但是别人都把我当作是你哥，对我们在一起这件事情是有障碍的。不，没有障碍。你先冷静冷静。我觉得这个问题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我们是可以私下解决的呀。怎么解决？我考虑。我先把这碗水放在我面前，好吧？行。那子秋……不，尤其不能告诉小哥，他要是知道了还得了啊？他肯定会觉得我们是孤立他，他会闹的。可以，那傻子一根筋，不知道也好。哎呀，行，那就先这样吧。行，你自己吐腿吧，我先回去洗澡。你早点睡啊。你也好睡，好睡。你也知道，我睡眠不好，很难好睡。如果你今天嘴上答应好好的，再像这2天一样躲躲闪闪，我肯定睡得更不好。不是吧，大哥？你居然用自己的身体威胁我！陈述事实而已。晚安。你去新加坡上了几年学，怎么把脑子都学坏了？脑残！你能威胁谁呀？我李尖尖是你能威胁的人吗？上辈子我欠你的，我。小哥，吓我一跳。你吓死我了！哦对，我看到凌霄上楼了。哎，你别管他，快过来，帮我涂一下这个风油精。哎好。我被蚊子咬死了。怎么这么招蚊子呀？哥说我体温高。怎么，哪来的生凌霄的气啊？我听爸说了，凌霄回来那天，就立马去给慧颖阿姨上香了。不是，没生气。哎呀，我还是觉得跟你在一起舒服呀。真的吗？嗯，我这里痒。别挠，我拿风油精给你好好揉揉。哎呦，知道了，别挠啊！哎，李尖尖，我这跟你商量个事儿啊，你看你答不答应？说。你说跟我在一块儿不是挺舒服的吗？要不咱俩就在一起呗。什么在一起啊？我不想当你哥了，我想当你男朋友。哎，你先听我说完，我已经想得很清楚了，我不放心把你给任何男人，这个世界上，而且没有任何男人比我更加心疼你，我必须亲自照顾你，我才能够放心。等咱们结婚了之后，咱们就跟以前一样，我等于入赘了，家庭结构没有任何的变化，而且以后咱们生了孩子，我也可以照顾他。你有毛病吧，孩子？求你是不是？你冷静一点。我冷静个屁！我冷静个屁！我把你当哥哥，你要跟我生孩子，我告诉你这事儿，我爸知道了，你让他怎么？我已经跟爸说了。他让我想清楚，我已经想清楚了。哎呀！哎，李尖尖，坐下。
做什么？我跟爸说是因为这事儿总不能偷偷摸摸的吧？你还告诉谁了？就庄北，他还是自己猜到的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把这件事情弄得人尽皆知，让你为难的。你就找点时间，找点空闲，好好思考，适应一下。那我是不是还得跟你常回家看看啊？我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。千万不能告诉哥，他现在脑子有问题，你千万不要再给他添毛病了。我知道他脑子一直不好使，等咱们俩在一起之后，咱俩就不可能在一起。我会加油对你好的。一堆堆乌云，像青色的火焰，在无底的大海上燃烧。大海抓住闪电的剑光，把它熄灭在自己的深渊里。不是，我跟你说正经事儿，你给我念海燕干啥？这些闪电的影子活像一条条火虫，在大海里蜿蜒盘旋，蜿蜒游动，蜿蜒游动，一晃就消失了。暴风雨，暴风雨就要来了。这是勇敢的海燕，在怒吼的大海上，在闪电中间高傲的飞翔。这是胜利的预言家在叫喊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！海燕儿，你鞋没拿？我会加油的，好好对你。那我回屋了啊。